巴基斯坦南部的信德省持续遭热浪强袭，死亡人数恐怕已经攀升到了300个人。信德省首府卡拉奇受灾严重，而且还出现大规模的断电。信德省过去3天气温一直维持在43摄氏度以上，虽然到目前为止官方所提供死亡人数是202个人，不过管理停尸房的福利机构表示，他们已经接到超过300具尸体，而这些人都是因为严重中暑而死亡。信德省目前已经进入紧急状态，军方已经在信德省受灾最严重的地区设立了22个临时医疗帐篷，为民众提供急救。